今天呢，老张在这个位置野钓，结果遭遇小杂鱼疯狂的闹钩。后面老张想了一个办法，也算是解决了这个杂鱼闹钩的情况吧。中鱼率反正是明显提高了，咱就给大家仔细讲一下这个方法。咱先说一下为什么这个杂鱼闹钩的时候狂拉不中，主要是它吃到这个小杂鱼，吃到蚯蚓的这个头部，你看，它并没有把钩子吃进去，结果呢，你一打竿就中不了鱼。同样，这个红虫也是这个道理。杂鱼闹漂最直接的一个影响就是你不停的提竿，下去就提竿，下去就提竿，结果正经鱼它还没发现这个饵料呢，你这边就打杆子了啊。它还没有看到饵料，你这边又提竿了，所以说这个正经鱼你就钓不到它，就是这个狂打不中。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咱红虫就不要用了，红虫就可以放弃掉了，只挂蚯蚓。蚯蚓怎么挂呢？有的人是挂这样挂半根，外面还留一节，这样诱鱼效果好。但是遇到杂鱼闹窝的情况，就不要这样挂了。怎样挂呢？就挂满整个鱼钩，然后从钩尖的位置给它掐断。或者让钩尖直接露出来一部分，这样子。然后最重要的一步来了，就是这个铅坠加铅。之前这个铅坠吃铅大概是1点几克，现在老张直接给它超级加倍，卷了一卷铅皮，然后又卷了一卷。你就根据这个杂鱼的情况来，你卷一卷之后，如果这个杂鱼还是不停的闹，还是狂打不中，你再给它卷一卷。如果卷一卷之后还是不中，那你就接着卷呗。一定是卷死铅啊，不是活铅，卷死铅啊。老张是把铅坠直接卷到太空豆上面的，卷了大概这2块之后啊，杂鱼口明显减少了，这个就是咱想要的效果。因为你像这样，一个是大大的铅坠，对吧？这边呢就是钩子，钩子上面就挂一小段蚯蚓。这个时候杂鱼它在闹钩，它就闹不动了，它吃到这个钩子的这个外缘这个位置，或者这个位置，或者这个位置吧，反正就是除了钩尖之外的任何位置，它虽然是能拖动，但是这个铅坠比较重，它拖动不了铅坠，这样的话杂鱼口就出不来了嘛，咱就不用提竿了。这样呢，正经鱼看到这个饵料的机会就增加了，对不对？小杂鱼在这里狂吃，但就是拉不动浮漂。此时来了一条鲫鱼，它一下就吃进去了，这不就中了吗？同样这个小麦穗它如果吃到钩尖的位置，正好顺着钩尖吃进去了，这个时候浮漂也会出现大的动作，抬竿就中鱼了。今天老张就是用这个方法钓了很多麦穗，因为窝子里面没有鲫鱼，所以鲫鱼钓的很少。钓鱼野钓还是看你窝子里面有没有鱼，并不是说方法用对了就能钓到鱼。窝子里面它不来鱼，同样也是钓不到。今天老张这个窝子里全是小麦穗，所以就钓了一些麦穗。行，下面咱就接入今天的实战，光讲理论不行还得有实战。下面就看一下今天老张具体是怎么钓的吧。嚯，哎呀，打不到鱼。哎呀，还是麦穗。
哎呀，又一个，哎，用重钳钓麦穗儿，这个准头还提高了的。哎，又一个，嘿，哎，看到没有？重钳到底，钓麦穗儿，还行的，这中鱼率还挺高的。哎，这什么？哇，毛了一个，哦，不是正口。哎呀，有效果啊！改为重钳之后，这个麦穗上钩也多了，鲫鱼也开始上鱼了。哎，跑了，也是个麦穗吧？哎，这个像，跟之前的飘翔不一样了吧？哎，又来一条，怎么样？又中一条。今天呢，一共钓了大概是2个小时，没有钓太长时间啊。这麦穗咱直接就赏给咪咪了，鲫鱼放掉吧。这个小河沟啊，里面鱼应该不少，以后有机会了再来玩吧。走吧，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、点赞、关注，咱们下期见。